的提问没有回应，结束九天八夜出访，蔡英文总统没有喜悦，飞弹误射让三军统帅颜面无光。我人在国外，心血一丝挂念着台湾，在这里我要特别向祥立生号渔船黄文忠船长的家属表达最深切的哀悼之意。黄太太说的没有错，这种事情根本不应该发生。我向国人同胞承诺，政府会用最负责的态度来处理后续的相关事宜。表情严肃，总统仅用八句话谈飞弹误射，但随即到总统府听取国安会议与国防部简报，从下午五点一直开到晚上七点半。离去时，国防部长冯世宽还对行政院林权鞠躬，蔡英文则对国防部说重话，表示没有标准作业程序就立刻确定，若是已有标准作业程序，士官兵不确实执行，这就是目无军纪，人谋不臧，军队没有纪律便不叫军队。国军某些部队单位在长期以来，那在这些相关的作业准则上面，是不是有这些出现的这些军纪涣散，那或者是纪律不彰的问题？总统做出六才是，除了表示哀悼，政府一定负责到底，还说绝对不可原谅，要求军方在最短时间内给交代，不排除增加惩处名单。国防部上下必须制定更严谨操演准则，相关训练确实该各会和国军一起承担，并向周边国家做说明。台湾在对这个区域和平稳定的这样的努力的决心绝对不会改变。蔡英文强调会和国军共同承担荣辱，但回避国防部长冯世宽是否该下台负责，要在最短时间之内止血重振国军。记者台北综合报道。